半小时涨粉破万，话题阅读破亿，这样的数字在内娱或许并不罕见，但当它发生在王一博身上，并与一次去前缀化的账号更名、一次带有资本意味的续约绑定同步出现时，它所释放的信号远不止流量依旧在线那么简单。这一天更像是一场被精心设计却又顺势而为的身份宣言。从 UNIQ 王一博到王一博 YIBO， 一个符号的终结与重生。10年前 UNIQ 的横空出世，让年仅10几岁的王一博拥有了进入娱乐圈的第一张通行证。UNIQ 王一博不仅是艺名，更是一种身份坐标，它代表着偶像工业体系中的一环，是团体叙事中的一员。但时代在变化，随着组合活动逐渐停滞，尤其是在2024年后， UNIQ 事实上已经完成历史使命。团体的符号意义开始大于现实存在，而 UNIQ 这个前缀也从最初的荣耀加持，慢慢转变为一种未被更新的标签。此次更名正是对这种历史惯性的一次主动切断。删除 UNIQ 不是否认过去，而是对过去的归档；保留 YIBO 则是对未来的重新命名。相比中文姓名， YIBO 更具国际化表达，也更符合其近年在时尚、电影、体育等多领域的跨界布局。更重要的是，这个名字开始成为一个独立 IP 载体。粉丝的解读同样值得玩味。 YIBO 里有 IBO 摩托姐姐，这种解读未必来自官方，却恰恰说明，当一个艺人 IP 成熟到一定程度时，粉丝会主动参与其符号构建。这种共创式意义生产，是传统偶像工业时代难以实现的。认证与代表作的调整，去标签化的自我重构，与昵称同步变化的是账号认证与代表作列表。删除 UNIQ 组合成员，只保留演员、歌手，看似简单，却极具象征意义。这是一种职业身份的再确认，不再依附团体，而是以个人能力为核心。更值得关注的是代表作的排列逻辑。电影《无名长空之王》之外，个人纪录片《探索心境》被并列展示。这种排列打破了传统影视作品优先的行业惯例，也意味着王一博正在主动重构评价体系。在这个体系中，电影代表表演能力，纪录片代表个人表达，体育赛车代表现实成就，三者共同构成一个立体的艺人画像。这也是它区别于传统流量艺人的关键所在，不再依赖单一赛道，而是多维度建立价值支点。续约与1250万股激励，资本与个人 IP 的再平衡。就在更名当天，乐华娱乐官宣与王一博续约，并推出1250万股股权激励计划。表面上看，这似乎与去团体化、独立化形成某种张力，既要摆脱标签，又继续绑定公司。但如果深入分析，这恰恰是一种更高级的合作结构。从签约艺人到利益共同体。传统经济模式中，艺人更多是被管理者，资源分配、项目选择、商业合作往往由公司主导。而股权激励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王一博不再只是为公司创造价值的人，而是分享公司价值的人。身份从执行者转向参与者。分4年解锁，长期绑定的策略设计。1250万股并非一次性兑现，而是分4年解锁。这种设计本质上是对未来稳定性的押注。对公司来说，是锁定核心资产；对艺人来说，是换取更大话语权。工作室主导，权力结构的微妙变化。更关键的一点在于王一博工作室开始拥有更高主导权。这意味着项目选择更自由，商务合作更精准，
个人规划更长期。这种模式逐渐接近国际艺人经纪加自营的双轨体系。因此，这并不是离不开公司，而是选择以更高维度合作。数据回应一切，流量与信任的双重验证。更名后短短30分钟，涨粉破万，话题阅读量破亿。这组数据的意义不只是人气依旧，更是对近期脱粉传言的直接反击。在内娱，流量是最直观的投票机制，而这次投票的结果是，粉丝不仅没有流失，反而以更强烈的方式表达支持。网友评论：从粉丝情绪到大众认知。这次事件中，网络评论呈现出明显的分层结构。一、粉丝群体情感共鸣与长期陪伴。10年了，终于等到他成为真正的王一博。去掉前缀那一刻真的破防了，但更多是骄傲。YIBO 里有 IBO 这个名字，我们会守一辈子。双引号。粉丝的情绪关键词是成长、陪伴、认同。他们看到的不是一次简单更名，而是一个偶像完成成人礼。2. 路人观众对职业路径的认可。他是少数把流量转化成实力的人。从跳舞到演戏再到赛车，这条路确实不一样。内娱能做到这样多线发展的，真的不多。双引号。路人的评价更偏理性，核心在于路径稀缺性。3. 行业观察者模式变革的信号。这是艺人与公司关系重构的典型案例。未来顶流一定是 IP 型艺人，而不是通告型艺人。王一博走的是长期主义路线。双引号。行业层面的讨论已经上升到商业模式升级，从偶像到 IP 样本，内娱生态的变化缩影。如果把王一博的10年拆解来看，会发现一个清晰路径。偶像阶段 UNIQ 时期，依赖团体，建立初始粉丝基础。转型阶段综艺加影视，扩大曝光，尝试多领域。突破阶段电影加赛车，建立专业壁垒。整合阶段 IP 化，统一品牌表达，强化个人主导权。而这一次更名加续约，正是第4阶段的标志性事件。它意味着王一博不再只是一个艺人，而是一个品牌。探索心境的隐喻，从作品到人生。在纪录片《探索心境》中，有一句话被反复提及：要去探索未知，要去成为自己。双引号。这句话曾被很多人当作励志台词，但如今看来，更像是一种真实的人生注解。从舞台到片场，从赛道到镜头之外，他不断在已知边界之外寻找新的可能。而这次更名，本质上也是一次向未知迈步。争议与质疑，不可避免的另一面。当然，这样的变化并非没有争议。有人认为，股权激励诚意不足，为彻底离开公司略显保守。但从长期视角来看，这些质疑反而说明一件事：王一博的每一步已经不再只是个人选择，而是被放在行业坐标中审视。而真正重要的，不是是否彻底独立，而是是否拥有选择的能力。显然，他已经拥有。未来走向更自由，也更复杂。王一博 YIBO 这个名字的诞生，并不是终点，而是新的起点。未来，他将面临更复杂的挑战。如何在多领域中保持持续输出？如何平衡商业价值与艺术表达？如何在全球市场中建立更强认知？但与过去不同的是，这一次他是以主导者的身份出发，结语一个时代的切换。从 UNIQ 王一博到王一博 YIBO， 看似只是几个字符的变化，却浓缩了10年的成长轨迹。这是一个偶像脱离体系，走向自我定义的过程。
也是内娱从公司主导迈向艺人主导的缩影。正如网友所说，他不是离开了一个时代，而是带着那个时代走进了下一个时代。双引号，未来如何尚未可知，但可以确定的是，当名字成为品牌，当个人成为 IP， 当选择权回到艺人手中，一个新的行业逻辑正在悄然成型。而王一博正站在这个转折点上，继续向前。